大家好，我是徐维生，欢迎大家收看这个改车 vlog。彭珠现在呀，放来这个我的朋友的店修一些东西，还有改一些东西。现在红珠发现到他前面冷气的标钉会磨到车身，重脚 brake 的情况下，还有剧烈打方向盘的时候 ，engine 可能会咬一点，因为它前面就太靠近车身 ，engine 的标钉就磨到车身，造成我重脚 brake 的时候，前面的人会看到。哇，这么我车底下有火花，有火花其实就是因为pulley 还是 belt 已经是磨到前面底下的车身了。转完 styling 也是发现到轮胎会磨到里面内侧，所以内侧那边也是要敲打。另一方面，这一点点的升级就是为我的防滚笼油漆，因为现在是 bare metal 没有漆，为了要防止生锈叫他们帮我油漆上去。至于其他方面，其实我还想不到什么啦，所以看到什么就做什么。希望这一次做好了我 full angle 的时候，车子不会顶到磨到车身前面车轮，因为之前我一开 angle 大角度踩油，前面车轮可能就已经磨到车身，变成说我不能开太大角度去开红珠啦，所以现在希望做了会改善。还有一个其实是车灯的碎匣，那时候用手臂的改上去了，发现到它没有办法关灯了，关到小灯它还是亮着啦，可能要改一个 Q switch 上去，现在还是没有 Q switch。 Q switch 我在手臂买了60-70块吧，现在先做眼前所看到的东西先咯。现在你们可以看到我的 engine bay 这边已经做了 upgrade， 可以讲算是一点点的 tube frame 了。所以现在基本上看过去就是非常的帅气啦。冷气的 building 也拆了，你看这个灯哦，是已经做了一个客制化的支架去固定它，所以非常的好，改装无罪。 OK， 所以他们在给我固定着那个灯啊。冷气的 compressor， 这个也是要卖啊，谁要可以跟我讲啦， OK， 便宜卖。这个就是之前的底下的吧， OK， 它其实也是不大好了的啦，也已经烂了， OK。这边也已经切了一部分的地方，让它更多空间可以让这个车轮去摆动，不会磨到。这边也是有敲了一点啦，可以敲进去。之前磨到的地方就不会再磨到轮胎啦，因为如果大角度这个摆出来的时候呢，它就会磨到这个内侧的铁板。全部的 rockets 也已经上了漆， OK， 已经上了漆，然后冷气的部分拆掉了，就非常非常的空啦，所以可以看到前面是长什么样子， OK， 就应该是清了一个20kg 吧，我相信。前面的 bumper 可以已经
看到它已经成型了，我是有给他们一个图参考，就是这个。是游戏里面的图，现在基本上前面上面跟下面的支撑已经是做新的出来了，然后也已经做好了，所以继续锁定我这个 video， 一定要看到后面啦。它很好，还帮我做一个顶着引擎盖的铁条，非常的特别。现在后面已经渐渐成型了，也是叫他做一个非常简单的 bumper， 就是会做这种铁的这一种 bumper 咧。一方面是说，如果你小撞，可能撞到打压啦，或者撞到油桶那一些啦，它就没有比较容易爆。如果是原装的那一种塑胶的咧，它就会爆，它就会歪。当然，你做这一种它不是万能的，万一如果你撞到车咧，还是撞到墙壁咧，它还是会弯的啦。OK， 只是说它没有这么容易弯，它比较强啦，蛮不错的啦哈。这是非常简单的啦。现在它就是在这边加多一个角去固定它了。OK， 我相信玩 4x4 的咧，很多人都这样子去客制化自己的拉杆还是bumper 啦，因为客制化的才比较好啦，比较坚固。这次就看一下做出来的效果是怎样了哈。把 bumper 拆下来就是这样了，这一条就是我的 bumper。 你以前红猪是没有 bumper 的，你们还记得吗？嘿嘿，哇，现在这边子也很生锈了。Asal ada potong atas. Tiga inci. 那边就已经切掉了，这一边是还没有切，可以给你们看一下，这个是原装原本的位置。为了让车门打开好像一体的嘞，它就这边开始切了。所以现在他就把那个铁片焊上去，其实这种做法是比较粗暴的啦。 OK， 因为我们就是要做一个简单的宽体去遮住那个轮胎。 OK， 如果要参加我们这边的比赛，就必须要就是有遮住轮胎啦，不可以给它轮胎暴露在外面，应该是出于一些安全的考量吧。希望完成了过后，稍微再喷上一些气咧，它会更好看。现在就是看过去，刚切好，刚割好，就生锈这样子。不要求它改得很漂亮，但是只要有盖住就可以了啦。如果要改到很漂亮那一种宽体啊，其实也是不舍得拿去漂移啊，因为毕竟这个车就是拿来漂移，随便可能一个人不小心这样撞过来，就是可能几万块的宽体就爆了，所以就是非常简单的去改它，然后参加比赛就是这样啦。现在还在调这位置，调好了就烧焊上去，其实也是不错啦，哦，可以呀，可以用了。其实车子的后面那一边啊，还有车门，它是两片铁，哎，所以现在它在做这个把那个后面的宽体焊上去的时候，也要把那个两片铁焊起来，就是把它粘着，所以现在就看到有什么问题，不是就解决掉它。
因为其实后面之前已经是会磨到了的，后面沉下来的时候我就可以 feel 到啦，后面是在磨着的，是很明显的那一种。在这里其实我还是要客套一下，还是要感谢大家的支持，今天我才能够走到就是漂移漂了这么久啦。哈，红珠是2018到现在5年了哦，没有什么问题的话，其实我也是不打算会卖它啦，就是说能够用到多久就用它，因为毕竟我也是有一点点重感情的人嘛。虽然它不是一个很好的车，它是一个很烂的车，它陪我度过了很多 moment。